还有这个是小猫咪哦，还有一个是很大的一个杯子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小兔子。哇，这个小兔子也真是有够可爱的。我们来先变一下，先把糖果给它变出来先。哎，变啊哈哈，糖果没有。糖果去哪里了？我们来看一下。糖果在这里。这个魔术精不精彩？好嘞，来尝一下。好酸的。又酸又甜。再来看一下这个小熊能不能变出不一样的糖果。哎呀，它自己掉出来了！哎呀，不能这样子，你真是的，你叫我不露馅了吗？真是。我们变一下。好，它既然糖果在里面，那我们就把它变没有。没有了。来，再来，哎，还是没有。再来一下，变出来了。哎呦，我也变不回去了。哎，好了，变不回去了，完了。先给它。这下变没有啦！我简直就是魔术大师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小猫咪呀，小猫咪要把它从哪里给它变出来了？先把这个给它拆掉。哎，好，打开。哇，还是它的糖度啊！这么大一包里面，我看有一个什么样的小猫咪吧？是一只大头小狗啊，宝子们，它的头好大一个。我们来吃一下它这个糖果，它这个糖果怎么做的好像爆米花一样的？哎，还挺好看的，你看。怎么这么酸呢？哇，还有点像那种奶糖一样的口感，软软糯糯的，但是它好酸，不带那么一丁点的甜味，一点甜味都没有。Oh my god！ 哇，酸出灵魂了啊！再来拆一个。哇哦，喵！一只大头狗，一只白只小猫咪，都好漂亮啊！嘿嘿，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第3款超级大杯子。他说这里面可以抽到毛绒玩具的，这么大一个盒子，惊喜啊 ！Oh my god！ 我已经看到了，哇，小熊变哦，变没有啦！小熊去哪里去了？我也不知道它去哪里。哎，这里面还有一个，哇，这个是什么呀？给它拼装一下。好了，我这个已经拼好了。来把小熊给它变回来了，它有一个小熊给它当好朋友了，它还有一只小狗，它还有一只小猫咪，全部都陪着宝宝去玩，真开心。来，把它们全部都放到桶里面去吧。我打带着这个桶去找我闺蜜玩。好了，宝子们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